我开的面馆能无限续面，本意是为穷苦人提供一餐温饱，不曾想一天一个女人带着8个孩子，只点了1碗面，却硬生生续了24碗。我好言相劝，可她却拍下视频，不仅骂我是黑心商家，而且煽动网友网暴我。后来一群地痞流氓堵住我的店，不让其他顾客吃，我上前理论，却被他们活活打死。再次睁眼，我回到了女人带着8个孩子进店那天，这一次我笑着迎了上去。老板，来碗最便宜的阳春面。一个穿着洗到发白旧衣服的女人，身后跟着8个瘦骨伶仃的孩子，嚣张地站在门口。为首的女人叫向青青，在短视频平台上有个账号叫八宝妈，在城市打拼。看着她那张熟悉的脸，我的脑海就回放起自己被打死的画面，就是她前世害死了我。我的面馆开在老城区，附近有不少生活拮据的体力劳动者和孤寡老人。为了让他们能花最少的钱吃顿饱饭，我立下规矩：10块钱一碗阳春面，无限续面。开店1年，保有威力，更多的是收获了街坊的善意和尊重。直到向青青的出现，前世她带着8个孩子点了1碗面，续了整整24碗，汤都换了5次。小店本小利薄，无限续面是为真正困难的人准备的。他立刻变了脸，掏出手机对着我拍。大家快来看啊，这家黑心面馆，招牌上写着无限续面，我孩子多吃几碗他就甩脸子，看我带着孩子好欺负是不是？穷人就不是人吗？穷人就活该被你这种资本家羞辱吗？他声泪俱下，8个孩子也配合的大哭起来。视频发到网上，一夜之间我成了全网口诛笔伐的黑心商家。我的店被恶意刷了上百条差评，电话被打爆，全是辱骂。第2天，一群地痞流氓涌进店里，他们每人点1碗面，做了一整天，赶走所有客人。我报警，警察来了，他们就收敛，警察一走，他们就继续。我忍无可忍，上前理论，被他们推倒在地，拳打脚踢，直到我意识消散。最后听到的是他们轻蔑的笑声。一个开面馆的敢惹我们家的网红，找死！原来向青青是个网红，一切都是他为了流量和热度精心策划的骗局，而我只是他用来祭天的无辜牺牲品。再次睁眼，我回到了他进店的这一天，看着他身后那几个瘦削的孩子，既然重活一世，那我要让他这只蛆虫身败名裂。我强迫自己热情地迎了上去。来了，快里面请，带孩子们坐。我的热情让向青青明显一愣，他大概预设了无数种被我嫌弃的剧本，然后显露出自己的弱势，让流量最大化，唯独没料到我会笑脸相迎。老板，哎，看你说的，开门做生意哪有把客人往外推的道理？我直接打断他的话，然后麻利的给他们拼了张大桌子，又倒了7杯热茶。孩子们饿坏了吧？先喝口水暖暖胃。向青青眼中的警惕渐渐褪去，取而代之的是贪婪。他大概觉得我就是个没脑子的烂好人。他清了清嗓子，开始走他的流程。老板，我们钱不多，就要1碗阳春面。我笑着接过钱。好嘞，1碗阳春面，您稍等。转身进了后厨，我没有立刻下面，而是在后台把监控的摄像头调整了一下角度，确保能清晰的拍到向青青那一桌，然后去煮面。很快1碗热气腾腾的阳春面端了上去。来，面来了，趁热吃。向青青立刻拿起筷子，在孩子们渴望的目光中把1碗面炫完。老板，细面。向青青舔了舔嘴唇，理所当然的喊道：好嘞。我没有半分犹豫，立刻又续了1碗。很快第2碗、第3碗、第4碗，我始终保持着微笑，手脚麻利，服务周到。向青青的胆子越来越大，续面的声音也越来越响亮。他甚至打开了手机，不停的摆拍。看他的举动，我不禁冷笑，这个人心机是真的重，也是真的贱。他肯定是在等我耐心耗尽，然后出声提醒他，或者赶他走，然后他就可以顺理成章的发难，上演那出被黑心商家羞辱的戏码。可惜我不会再给他这个机会。店里的其他客人也注意到了这边的动静，开始窃窃私语。一个常来的环卫工大爷忍不住对我说道：沈老板，你这……我对他笑了笑，摇了摇头，示意他别担心，我就是要让向青青尽情的表演。他表演的越卖力，我就越开心。去到第19碗的时候，向青青终于忍不住了，他看我始终不上钩，决定主动出击。他清了清嗓子，对着手机镜头，用一种委屈又坚强的语气说：家人们，你们看，老板人真的很好，我们吃了这么多，他一句怨言都没有，不像网上说的那些黑心商家，我们穷人能遇到这样的好人，真是太幸运了。他这是在铺垫，先把我捧得高高的，一旦我后面有任何不满，这种前后反差会让他视频的戏剧效果拉满，更能激起网友的愤怒，杀人诛心。他很懂这一套。我心里冷笑，脸上却依旧是亲和的笑容。大姐，看你说的，我开这个店就是为了让大家都能吃口热乎饭，只要我这店还开着1天，就绝对管饱。我话说的敞亮，引来周围食客的一片叫好声。向青青的脸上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恼怒，他要的是我发怒，不是我在这里赚口碑。他眼珠一转，又想出一招。老板，你人太好了，但是面有点不顶饱啊，要不你好人做到底，肉臊子也给我们加点。阳春面是素面，肉臊面可要25一碗，他这是赤裸裸的得寸进尺。前世我就是在这里拒绝了他，然后他才开始发飙。这一次我依旧笑着点头。我转身进厨房，舀了一大勺香喷喷的肉臊子，均匀的浇在续好的面上。来，给孩子们补补身子。向青青彻底懵了，他准备好的一肚子台词全都卡在了喉咙里。他不明白这个老板为什么跟傻子一样，任由他予取予求。周围的食客看我的眼神已经从同情变成了敬佩。沈老板真是菩萨心肠，
是啊，这年头这样的好人不多了。向青青听着周围的议论，脸色一阵青一阵白。她要的是流量，是网友对我的口诛笔伐，不是给我送锦旗。眼看一计不成，她只好硬着头皮继续吃。第20碗，第25碗，第30碗，一直续到第30碗。几个孩子已经吃得瘫在椅子上，脸都撑绿了。向青青的肚子也滚圆，再也吃不下一口。但她的表情并没有因为白嫖这么多面而开心，因为她今天策划的这出戏演砸了。她狠狠地瞪了我一眼，仿佛我是她的杀父仇人。她草草说了声谢谢，便带着8个孩子仓皇逃离。向青青，好戏才刚刚开始。向青青走后，店里恢复了平静。环卫工大爷凑过来，忧心忡忡地对我说：“那一家子一看就是来占便宜的，你不能这么惯着他们。”我给他续上一碗热汤，笑道：“王大爷放心吧，我心里有数。”送走所有客人，我关上店门，然后把监控画面保存下来，备份好。但仅仅这些还不足以扳倒向青青和他背后的公司。前世他们能把我一个普通人网暴到死，能量可见一斑。我需要一个更有力的武器，一个能让他们万劫不复的炸弹。我打开了向青青的短视频账号，八宝妈在城市打拼。账号里有几百条视频，内容大同小异，几乎都是她带着8个孩子在各种廉价的出租屋里吃着最简单的饭菜，配上伤感的音乐和文案，然后视频中间打广告，挂小黄车。看来公司给她的人设是一个被丈夫抛弃，独自带着8个孩子在城市艰难求生的伟大单亲母亲。而评论区里全是姐姐加油，母爱伟大，看哭了之类的同情和鼓励。偶尔有几个质疑她为什么不把孩子送人，或者质疑她为什么能生8个的评论，都会被她的粉丝围攻骂到扇屏。靠着这种卖惨人设，他积累了近100万粉丝。我冷笑着点开他最新的一条视频，是半小时前发的视频内容，正是在我店里吃面的场景，不过是被他精心剪辑过的。视频里他和孩子们吃得香甜，我则全程微笑服务，有求必应。视频的配乐温暖感人，标题是城市里也有温情，偶遇神仙面馆老板，10块钱让我们母子8人吃饱。感恩这条视频下面，我的面馆地址被高高挂起，评论区里一片赞扬之声。老板人帅心善，必须去支持一下。地址记下了，明天就去打卡，又让好人有好报，这才是正能量，给老板点赞。像青青这一招叫捧杀，视频这样一发出来，后面肯定一堆人来我的店打假。一旦人多起来，我的服务稍有不周，或者因为成本问题无法满足所有人无限续面的要求，矛盾就会爆发。到时候他再跳出来指责我初心变了，被流量冲昏了头脑，所有的脏水都会泼到我身上，他又能获得更多的流量曝光，一石二鸟。我看着手机，光想想他接下来的做法，已经气得浑身发抖。我必须反击。我关掉视频，点开了报警电话，但想了想又挂断了。报警没用，他没有违法，这属于道德范畴，警察管不了。我突然想到一个办法，既然法律无法惩处这种人，那我为什么不用魔法来打败魔法呢？第二天，向青青那条视频果然爆了，我的小面馆一夜之间成了网红打卡地。果不其然，早上8点，我刚拉开卷帘门，门口已经黑压压的挤满了人，长枪短炮的手机镜头几乎要怼到我的脸上。老板就是你吗？那个10块钱管饱的神仙老板，我们是看了八宝妈的视频特意过来的。老板你真是好人啊！老板给我们也来一碗阳春面，我们倒要看看是不是真的无限续。人群嘈杂，有真心来支持的，有来看热闹的，但更多的是眼神里闪烁着贪婪和算计的。他们高举着手机，开着直播，标题大同小异，实测网红面馆，今天就给老板上一课。我早有心理准备，脸上继续挂起和昨天一样的笑容。欢迎光临，大家不要急，一个个来，店里有位子，保证大家都能吃上，都能吃饱。老板，阳春面。老板，续面。老板，快点儿，我这都等5分钟了。催促声此起彼伏，我一个人在后厨和前堂之间来回飞奔，汗水浸透了衣背，煮面、捞面、续面、加汤，机械地重复着这些动作。我感觉自己的胳膊都快要断了。一个染着黄毛的年轻主播一边对着手机直播，一边大声嚷嚷：“家人们，咱们已经续了10碗了，老板的速度有点跟不上了，是不是玩不起了？”就是，老板你这不行啊！昨天八宝妈带8个孩子都能续30碗，我们这才几碗就不耐烦了。我端着面走过去，依旧笑着：“小兄弟，不好意思，今天人多，让你久等了，来你的面。”我将满满一大碗面放在他面前，他愣了一下，似乎没想到我非但没生气，还这么好脾气。他只能讪讪地拿起筷子，在直播间粉丝没劲，主播吃不下别浪费粮食的嘲讽中，硬着生生把面塞进嘴里。一整天我接待了超过300名客人，续出去的面超过1000碗。晚上10点送走最后一位客人，我瘫坐在椅子上，感觉身体被掏空，店里的食材见了底，一天的流水，刨去成本亏损了近8000块。王大爷在关店前又来了，他没吃饭，只是默默地帮我收拾桌上的狼藉。申老板，你这又是何苦呢？再这么下去，你的店就要被吃垮了。我摇摇头，从抽屉里拿出一个信封，递给他。王大爷，这是我这些天挣的钱，您帮我个忙，明天天亮后送到城西的孤儿院去替我捐了。这得有好几万吧？你今天不是亏钱了吗？日子不过了。我笑了笑，没关系的，王大爷，我要做的是回馈社会，无论他们怎么刁难我，我也不能忘了初心。
王大爷看着我，眼神复杂，最终化为一声长叹，郑重地收起了信封。送走王大爷后，我关上店门，拿出电脑，开始剪辑这一整天的监控视频。那些主播的嘴脸，那些占便宜者的贪婪，那些我忙碌奔波的身影，以及最后我将一沓钱交给王大爷，委托他捐款的画面和说的话，全部被我剪辑在了一起。真以为我会傻傻的跟一个虽然经常来吃面，但是不熟的大爷说一些掏心窝子的话，还给他几万块？怎么可能呢？剪辑完视频后，我打开了另一个短视频平台，找到了一个以打假揭露黑幕而闻名的千万粉丝博主老纪。我将我的故事以及所有的视频证据都发给了他，看到他愤怒的谴责，并且表示明天要帮我发声的回复后，我才趴在桌上睡去。梦是香甜的，因为只要明天老纪出手，能将向青青彻底钉死在耻辱柱上的铁锤。第二天，我照常开店，门口依旧人山人海。有了昨天的经验，我提前备足了3倍的食材，甚至临时请了2个钟点工阿姨帮忙。面对汹涌的人潮，我显得游刃有余。无论客人提出多过分的要求，续多少碗面，我都笑脸相迎，服务周到。那些想来找茬的主播，面对我这无懈可击的服务，完全找不到攻击点，只能悻悻的吃面，然后灰溜溜的离开。下午2点，店里人稍微少了一些，向青青又来了。这一次他不是一个人，身后还跟着几个扛着摄像机的男人，看样子是他背后的 MCN 公司派来的人。他今天化了精致的妆，换上了一身体面的衣服，手里还捧着一面锦旗。沈老板，我们又见面了。向青青满面春风地走进店里，将一面写着人间有真情，面馆暖人心的锦旗硬塞到我手里。他身后的摄像机立刻对准了我们。他这是又来演戏了。沈老板，我今天是特地来感谢你的。自从我的视频火了之后，你的生意也变好了吧？他声音非常响亮，整个店里所有人都听见。你看，现在全网都知道你是个好人，你这家店也成了网红店。说起来，你还得谢谢我呢。他话里有话，暗示是我利用了他的善良为自己炒作。店里一些凑热闹的客人开始窃窃私语，我看着他心里冷笑。终于来了，这个向青青发现没办法用常规手段吃到流量，就换个方式来吃人血馒头。我正想着怎么开口反驳时，一个洪亮的声音从门口传来：谢你什么？谢你把人家当傻子，带着一群假儿子来骗吃骗喝吗？大家好，我是老纪，今天我就来揭露一个年度大戏，一个所谓伟大母爱背后的肮脏骗局。看到老纪，向青青的脸色瞬间煞白。你是谁？你别在这里胡说八道。向青青，原名向小芳，32岁，未婚未育。你身后的这几个孩子跟你没有半点血缘关系，他们都是你背后的 MCN 公司租来的小演员，每次出镜，每个孩子能拿到200块的报酬。你们利用大众的同情心，编造悲惨身世，打造单亲妈妈的人设，疯狂敛财，你敢说你没有吗？老纪的每一句话都让向青青的脸色难看一分，直播间瞬间炸开了锅。什么？孩子是租来的？天哪，这也太恶心了吧！消费我们的同情心，我就说嘛，哪有妈带着孩子这么占便宜的？向青青彻底慌了，她指着老纪，声嘶力竭地尖叫起来：你血口喷人，你这是诽谤！我的孩子就在这里，他们就是我的亲生骨肉！她想去拉扯身边的一个小男孩，却被男孩惊恐地躲开。那个孩子正是前世新闻里被爆出长期遭受虐待、瘦得皮包骨头的那个。老纪冷笑一声，播放了一段视频，视频里是一个面容憔悴的女人，正是那个小男孩的亲生母亲。我承认，我把孩子租给了他们公司，他们说只是拍视频，一天给200块。我家里穷，孩子他爸生病要钱，我不知道他们会利用孩子去骗人，求求你们把我的孩子还给我，千万不要报警抓我的孩子啊！向青青的谎言被无情的戳穿，但他背后的团队反应很快，那几个扛着摄像机的男人立刻上前，想要抢夺老纪的手机。不许拍了！你这是侵犯肖像权，马上关掉直播，否则我们告你！老纪一把推开他们，我管你告不告我，我告诉你们别碰我，不然我报警说你们攻击我了。向青青眼看大势已去，突然开始撒泼打滚，她坐在地上嚎啕大哭，一边哭一边捶打着地面。我有什么错？我只是想赚钱而已。这个社会对我们女人太不公平了，我一个人在城市打拼，我容易吗？你们都是坏人，你们合起伙来欺负我一个弱女子，我要告你们，我要让你们身败名裂。他丑态毕露，像个疯子。店里的客人、网上的观众看着他拙劣的表演，只觉得无比恶心。而这次直播的切片也被老纪手下的切片组快速剪辑，疯狂的发布、推流，无论网红迫害爱心面店老板等词条，迅速霸占热点榜。舆论的洪流瞬间将向青青和他背后的经纪公司淹没，向青青的人设也彻底崩塌。他从一个受人同情的伟大母亲，变成了一个人人喊打的无耻骗子，然后被封，合作被取消，全网都是对他的口诛笔伐。我看着一些路人的视频拍到他被经纪公司的同事像拖死狗一样拖出我的店，我重生后第一次开心的笑了出来。死了一个，但他背后的公司才是最大的威胁。因为我清楚的记得，虽然引发网暴的是向青青，但打死我的却是那群地痞流氓。我化成灰，还记得他们说：敢惹我们家的网红，找死！向青青只是一个被推到台前的棋子，真正可怕的是
是他背后那个为了流量不择手段，甚至不惜动用黑恶势力的 MCN 公司。现在我不仅惹了他们家的网红，还亲手毁了他，他们绝对不会放过我。事情并没有像我想象中那样迅速迎来 MCN 公司的报复。接下来的2天风平浪静，像青青和他的经纪公司仿佛从人间蒸发了一样，再也没有任何消息。我的面馆恢复了往日的平静，甚至比以前更受欢迎。许多市民感佩我的行为，真心实意的来店里吃面，没有人再提无限续面的事儿。吃完1碗都会主动付第2碗的钱。王大爷也带来了孤儿院的感谢信和收据，郑重的贴在了墙上。一切似乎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但我内心的不安却与日俱增。暴风雨前的宁静往往最是害人，我陷入了深深的焦虑。这天晚上，我照例关店打烊，正准备离开，门口突然出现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人。沈老板，我们能聊聊吗？季老师，您怎么来了？他喝了口水，沉声说：“我来是想提醒你。要小心。”我心里一紧，您是指向青青背后的经纪公司？没错，这家公司我调查了一下，没想到比我想象的要复杂。我查到一些东西，他们不仅是做网红孵化，背后还牵扯到很多灰色产业，甚至是一些非法的借贷业务。向青青只是他们推出来的一个敛财工具，现在这个工具废了，他们损失惨重，肯定会报复。老季的话印证了我的猜测，而且我查到他们公司的一个股东，外号叫龙哥，有案底，早年是混社会的，手下养了一帮人。我脑海里警铃大作，真是那群打死我的地痞，会不会就是他的人？老季看着我发白的脸色，继续说：“我今天来，一是提醒你，二也是来道别的。我准备暂时离开这个城市，避避风头。他们已经查到了我的住址，昨天晚上有人在我家门口泼油漆。”我心头一沉，连千万粉丝的打假博主都被逼得要跑路，我一个开面馆的又能怎么办？绝望的情绪像潮水一样将我淹没。难道重活一世，我还是要死在那群人渣手里吗？不，我绝不认命。我看着老季，突然想到了什么。季老师，你刚才说他们牵扯到非法借贷？对，这是我从一个线人那里得到的消息，但没有实质性证据。一个计划在我脑中迅速成型。我需要一个影子，一个能让警察名正言顺介入的影子。我看着老季，内心坚定。季老师，我有一个办法，也许我们可以把他们一网打尽，但是这个计划需要您配合，而且非常危险。老季看着我眼中燃烧的火焰，沉默了片刻，随即重重的点了点头。沈老板，你说吧，怎么做？我老季打假这么多年，多次死里逃生，还从没怕过谁。我的计划很简单，也很冒险，就是用我们自己当诱饵。这是一场孤注一掷的豪赌，以无畏为盾，以热血为刃，赌上所有去搏一场绝地反击。我让老季在他的千万粉丝账号上发布一条新的视频，视频内容是对向青青背后的经纪公司的进一步指控。重点提及他们涉嫌非法集资和暴力催收的问题。我相信这些视频一出，一定会激怒经纪公司。视频的最后，老季会宣布，他将在本周5晚上8点，在我的面馆进行一场直播，公布他掌握的关键证据。这当然是假的，我们手上根本没有所谓的关键证据。这么做的目的就是要逼经纪公司动手。他们不知道我们是虚张声势，在他们看来，一旦老季在直播中公布证据，他们公司就会彻底完蛋。所以他们只剩下一个选择，就是在周5晚上8点之前，让老季和我永远闭嘴。而我已经提前联系了警方，我没有说我会被人袭击，而是以一个受害者的身份报案。我告诉警方，我接到了经纪公司的威胁电话，并且我的店门口有不明人士徘徊。结合老季的视频，我表示非常担心自己和老季的人身安全，请求警方在周5晚上能够出警保护。警方受理了我的报案，并表示会高度重视。接下来的3天是漫长的煎熬，我的面馆照常营业，但我能感觉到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无形的压力。店门口总有几个鬼鬼祟祟的身影在游荡。周5晚上7点，我送走了最后一位客人，提前关了店门。老季按照约定来到了店里，他看起来有些紧张，但眼神依旧坚定。沈老板，都准备好了吗？我点点头，指了指后厨早已布置好的几个隐蔽摄像头。放心吧，季老师，今天我们请他们看一出好戏。我们坐在店里静静的等待着，时间1分1秒的过去。7点50分，店外的巷子里传来一阵杂乱的脚步声。我跟老季对视一眼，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卷帘门被人从外面粗暴的踹响，发出哐哐的巨响。开门！姓沈的，给老子滚出来！是前世那个熟悉又凶狠的声音。我没有动，他们踹了几脚，见里面没反应，便开始用撬棍撬门。刺耳的金属摩擦声在寂静的夜晚显得格外恐怖。老季的手已经开始颤抖了。然而就在这时，巷子另一头突然亮起了刺眼的警灯，10几个警察冲出来，将那群正准备破门而入的地痞流氓堵了个正着。我原本是打算让地痞流氓把我的店砸完后才报警抓他们，但警察们怎么早早的蹲在这里了？领头的警察走到我店门口，接到群众举报，说这里有黑恶势力准备犯罪。那个警察同志，我没有报警啊。不是你报的警，这次出警是我们领导的意思。这时候，王大爷穿着笔直的警服从巷子深处走了出来。沈老板，我们好久不见了。我看着眼前气度不凡的王大爷，大脑有些短路。对不住，沈老板，瞒了你这么久。其实我是刑侦支队的队长，
王不凡。我愣在原地，消化着这个巨大的信息量。原来我每天给他续汤下面嘘寒问暖的大爷，竟然是一位深藏不露的刑侦警察。我赶忙把他招呼在面馆里坐下。那家 MCN 公司，我们警方已经盯了很久了。他们老板早年就是个混混，后来网络发达了，他就开了这家公司，包装网红，但骨子里还是那一套，黄赌毒不沾，但专做非法的网络借贷和杀猪盘，坑害了不少年轻人。于是从你捐钱那一晚，我就已经开始为今天的行动部署了。王大爷，这是我这些天攒的钱，拜托明天您帮我捐给孤儿院。我恍然大悟，原来我以为是我和老纪的计划引来了警察，其实我们自己才是被纳入警方计划的一环。我们是引蛇出洞的诱饵，而王大爷和他的同事们是早已埋伏好的猎人。我原本以为自己退休前都没办法解决这个团伙，可能是好人有好报，你的善举引来他们的针对，又恰巧被我碰到。王队长说完就要离开，并信誓旦旦的叫我们留意明天早上的新闻。第二天清晨，我打开手机，铺天盖地的新闻证实了王警官的话，那个盘踞在城市阴影中的犯罪团伙被一网打尽，主犯龙哥等人悉数落网，罪名涉及组织黑恶势力、非法经营寻衅滋事等多项。新闻画面里那8个被解救的孩子也已回到家人身边，得到了妥善安置。我深吸一口气，拉开店门，依旧是熟悉的烟火气，但今天的空气里多了一丝雨过天晴的清新。我的店里又恢复往常的热闹，顾客们都没有多问，只是默默的点餐，吃完后会心一笑，把钱放在桌上，默默离开。有个年轻小伙子刚吃完一碗。老板，还能续面吗？当然，只要吃得下，我的面馆保。不用了，您的善心不能总被当成理所当然，好人就该有好报。我看着他，心里暖流涌动。傍晚，王大爷脱下警服，又变回了那个朴素的老人，坐在熟悉的位置上。沈老板，老样子，一碗阳春面，多加葱花。我把面端给王大爷，看着他那洋溢幸福的笑脸，我确信这一次，我的面馆，我的人生都迎来了真正光明的未来。我的每一份努力都化作了照亮前路的光。